运球就看 Uncle Joe， 战术就学 Coach 陆。大家好，我是非官方鲈鱼双胞胎兄弟 Fish 陆，欢迎收看我的频道。我的宗旨就是让热爱篮球的你每天都能长球。独行侠队的后卫欧文因背部椎间盘突出而至少需要缺席1到2周的比赛。对此，独行侠主教练基德表示，欧文确实会缺席一段时间，对此我没有什么可以推测或评论的，我确实感到有些无奈。基德的无奈源于椎间盘突出的复杂性和长期性，与普通的硬伤相比，椎间盘突出更难完全康复，且可能会成为欧文职业生涯的长期困扰，这也是基德感到无奈的主要原因。历史上不少 NBA 球星如麦迪、小迈克尔·波特以及本·西蒙斯都曾遭遇过椎间盘突出的困扰。小迈克尔·波特曾是全美第一高中生，被视为状元的大热门，被誉为字母哥和杜兰特的结合体。由于在大学时期进行了椎间盘手术，他只打了3场比赛，最终在2018年选秀中跌落至14顺位。新秀赛季，小波特再次因手术而赛季报销，并在2021年12月进行了第3次手术。这位曾经的飞天遁地扣将，3次手术后已转变为外线投手。至于西蒙斯，他的故事更为人所熟知。从2019年至2021年，他连续3年入选全明星阵容。然而2022年5月，他首次接受了椎间盘微创切除手术，并在2024年3月再次接受了同样的手术。这些案例都凸显了椎间盘突出对于运动员职业生涯的深远影响，也解释了基德在面对欧文伤病时的无奈情绪。尽管小波特的运动能力大幅下滑，但他依然能够坚持上场比赛，场均得分接近20分。相比之下，西蒙斯的职业生涯则显得黯淡许多。过去3个赛季总共只出场了57场比赛，本赛季西蒙斯场均得分和篮板均创下 NBA 生涯新低，分别为 5.9 分和 5.2 篮板，助攻数为 6.9 次。面对这样的表现，不禁让人质疑他的未来是否还有转机。再来看欧文，本赛季他作为首发球员出战了30场常规赛，场均上场时间达到 35.6 分钟，贡献出 24.3 分、4.6 篮板、4.9 助攻和 1.2 抢断，3项命中率分别为 49%、44.1% 和 89.9%。虽然3分命中率创下了职业生涯新高，但场均得分却是近6年来的最低点。更糟糕的是，独行侠的另一位核心东契奇也因伤停赛。12月29日，独行侠官方宣布，东契奇因左小腿拉伤将缺席1个月，并因此确定无法打满65场常规赛，失去了评选各大奖项的资格。本赛季，东契奇一直饱受伤病困扰，从赛季初的右手腕扭伤和左脚跟挫伤，到如今的左小腿拉伤，他一直在与伤病做斗争。目前，东契奇甚至需要借助小轮车才能离开球馆，1个月内完全康复的希望渺茫。除了2大核心受伤，独行侠全队还遭受到了流感的侵袭。球员格兰姆斯透露，流感在整个球队中肆虐，我之前甚至都无法起床，整个球队都被感染了。独行侠目前处于伤病满营的困境中，基德教练无疑面临着巨大的挑战。尽管如此，独行侠目前仍以20胜15负的战绩暂列西部第6。在激烈竞争的西部联盟中，你认为独行侠本赛季还能走多远呢？独行侠在客场迎战灰熊的比赛中，双方均以残阵出战，场面堪称断腿对决。独行侠失去了东契奇和欧文2大核心，而灰熊则缺少了莫兰特、贝恩等关键球员。这样的阵容配置让人不禁好奇，究竟哪一队的残阵能展现出更强的战斗力呢？对于独行侠的球迷而言，这场比赛的困境或许只是冰山一角。本场赛事中，克勒贝尔的出场时间已经逼近30分钟，这一趋势不禁让人推测，他或许将被提上先发阵容，并在未来的多场比赛中持续获得超过30分钟的出场机会。然而，考虑到克勒贝尔场均数据的惨淡表现，如果他每场比赛都要承担如此重的出场时间，那么对于独行侠而言，无异于每场比赛开始就先自觉一个10分乃至15分的劣势深坑。在这样的重负之下，球队想要提升战绩，无疑是一项艰巨的挑战。接下来，我们将拭目以待，看看独行侠究竟会被克勒贝尔的表现拖累到何时。截至本赛季前34场比赛，克勒贝尔因伤仅出战22场，场均上场时间达到 19.3 分钟。然而，他的场均数据却相当惨淡。2.4 分、3.2 篮板、0.9 助攻、0.3 抢断、0.5盖帽，同时还伴随着0.7次失误和2次犯规。投篮命中率仅为 37.3%， 三分命中率更是低至 27.3%， 罚球命中率也只有 75%。这些数据直观地反映了克勒贝尔在场上作用的局限性。
性。考虑到克勒贝尔的出场时间并不少，但他的数据却如此糟糕，这充分暴露了他在攻防两端的平庸表现。作为一名内线球员，他的投篮命中率竟然不足40%，而作为投手，他的三分命中率更是不足30%，这无疑是非常令人失望的。尽管表现不佳可以理解，但克勒贝尔依然能够进入球队的轮换阵容，这确实让人感到有些无语。本场对决以灰熊119比104战胜独行侠告终。近期独行侠不仅遭遇连败，排名滑落至西部第6，更因东契奇和欧文的相继受伤而实力大减。尽管灰熊同样面临伤员众多的问题，但他们仍稳居西部第3，且拥有杰克逊这一强点作为依靠。本场较量，灰熊派出小皮蓬、康查尔、维尔斯、杰克逊和艾迪作为首发，独行侠方面则是克莱、马绍尔、华盛顿、克莱伯和莱弗利担当主力。首节伊始独行侠以6比2的攻势开局，小皮蓬3分命中为灰熊止血，杰克逊罚球得分后，加福德在埃迪身上强打得手，华盛顿回应3分，肯纳德得分后，克莱再中3分，独行侠领先优势扩大至6分。暂停归来，华盛顿在内线持续发威，丁威迪3分命中，独行侠一度领先10分，维尔斯打成2+1为灰熊止血，随后丁威迪和马绍尔联手稳住局势，首节战罢，独行侠领先10分。次节两队陷入焦灼，克拉克得分后，加福德不幸崴脚，灰熊落后9分。艾迪和莱弗利相继为独行侠得分，拉拉维亚罚球命中后，格莱姆斯3分命中，独行侠领先10分。然而灰熊随后打出一波16比4的攻势，实现反超。半场结束前，两队各有发挥，灰熊以1分优势进入中场休息。进入第3节，两队初时还保持势均力敌，但独行侠随后进攻受阻，而灰熊则依靠杰克逊的3分、小皮蓬的罚球以及杰克逊、维尔斯等人的频繁罚球得分。康查尔的反击得分更是让灰熊领先达到10分。暂停调整后，杰克逊继续在内线肆虐，但哈迪的连续得分帮助独行侠将分差缩小至7分。节末两队争夺激烈，3节结束时，灰熊依然保持7分领先。进入第4节，灰熊打出6比0的开局，马绍尔在3分止血后，杰克逊罚球命中，哈迪再中2记3分，独行侠将分差缩小至6分。暂停回来，小皮蓬扣篮得手，克莱回应3分后，小皮蓬又上篮得分，加上杰克逊、维尔斯的发挥，灰熊再次将领先优势扩大到9分。尽管克莱此后努力追分，但小皮蓬赫夫的回应让灰熊保持领先。最终，独行侠选择放弃比赛，灰熊以15分的优势完胜对手。尽管缺少了东契奇和欧文的2大核心，独行侠在比赛中仍展现出坚韧，但面对杰克逊的无解表现以及小皮蓬的关键得分，他们难以抵挡。杰克逊全场砍下35分、13篮板和5助攻，小皮蓬13投6中，贡献18分、5篮板和3助攻。而独行侠方面，华盛顿在东契奇、欧文缺席的情况下，未能挺身而出，全场22投7中，仅得17分、10篮板和5助攻。克莱在本场比赛中的爆发稍显迟缓，前3节他的进攻手感并不理想，直至第4节才稍显回暖，但为时已晚。独行侠最终还是吞下败果，全场比赛克莱16投5中，得到15分、4篮板和3助攻。更令人揪心的是，独行侠在本场比赛中再遭打击，加福德不幸受伤，一瘸一拐地离开赛场。据后续报道，他将无法继续参赛，这对本就人员不整的独行侠来说，无疑是雪上加霜。此役小贾伦·杰克逊无疑是场上的明星球员，他全场狂赶35分，抢下13个篮板，并送出5次助攻，不仅在进攻端展现出无解的实力，还在防守端给独行侠造成了极大的困扰，赢得了现场观众的热烈掌声。尽管独行侠缺少了欧文和东契奇2大核心，但其他球员在比赛中仍然展现出了一定的竞争力。然而，面对整体实力更胜一筹的灰熊，他们最终还是败下阵来。这场失利对独行侠来说无疑是一个沉重的打击，他们急需调整状态，摆脱连败的阴霾。而灰熊则凭借本场胜利进一步稳固了自己在西部联盟的地位，展现出了强大的整体实力。期待两支球队在未来的对决中能够继续为球迷们奉献精彩纷呈的比赛。独行侠主教练基德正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在欧文和东契奇2大核心缺席的情况下，如何维持球队的士气并阻止战绩的进一步下滑，成为教练团队亟待解决的难题。此刻，独行侠急需其他球员站出来，填补这2位超级巨星留下的得分空白。
欧文在本赛季的表现堪称惊艳，作为一名拥有14年职业生涯的老将，他依然保持着全明星水准的竞技状态。然而，伤病始终是运动员难以预料的敌人。这次的背伤无疑是对欧文恢复能力的一次考验。独行侠管理层对此持谨慎乐观态度，他们希望通过科学的治疗手段，让欧文能够尽快重返赛场。但鉴于背伤的复杂性和恢复周期的不确定性，球队绝不会冒险让这位球星提前复出。在接下来的比赛中，独行侠将面临更加严峻的考验，其他球员必须挺身而出，携手共克时艰，帮助球队度过这段艰难时期。以上就是本部影片全部内容了。如果你喜欢鲈鱼的分析，请点点订阅，欢迎来评论区与鲈鱼一起涨球。